广东人经常挂在口边的一句，广东有三宝：陈皮、老姜和赶草。其中陈皮更是广东三宝之首。陈皮主要是盛产于广东一带的新会金，将成熟后的金皮晒干或者烘干，而且这些金皮放置年份越耐越好，香味更加浓，因此称为陈皮。而且中医的角度，陈皮都是越旧越有疗效。广东新会的茶坑村公认为陈皮之乡，位于银州湖畔，背靠凤山，四周有田野、鱼塘环绕，大榕树、石板巷、青砖屋分布有序。这里都是中国近代著名文学家梁启超的故乡。茶坑村有丰富的文化遗产，曾被评为中国十大最美乡村之一。其实陈皮产地不止广东、四川、贵州、云南、湖南、江西、苏浙、福建都有，但以广东新会的出品最好。茶坑村是新会金核心产区之一，700多年前茶坑村民已经大量种植新会金，并经营新会陈皮。广东这么多地方出产金，为什么新会出产的金又特别漂亮呢？原来新会金核心产区处于咸水和淡水交界，西江水和淡江潮水和南海的海水构成独有的三水融通水土特征，两岸是珠江三角洲冲积土壤，兼具多种土壤，泥土肥沃，有机物质丰富，因此造就了新会陈皮的独特之处。果皮挥发油更高，苦辛味轻，品质更胜一筹。茶坑村是一条600多年历史的古村落，建于明朝永乐。特殊的地理位置为茶坑村的新会陈皮导上了浓厚历史色彩。目前茶坑村有新会金种植面积近150多公顷，年产新鲜金超过9000吨，产值达到1亿5000万元。所谓一两陈皮一两金，百年陈皮胜黄金。在茶坑村，新会陈皮产品经营商铺成行成市，而且回乡创业的年轻人都越来越多，宣传多了，旅客都增加，村民在村里面开民宿和办农家乐，加上电商的帮助，手机直播增加陈皮的销售，又可以宣传家乡的陈皮文化，村民的生活不断改善，收入当然越来越多。